我上了铸剑牧师的灵修与明白神的旨意，我的收获非常大。信主20多年来，我真的没有认真系统的学习过灵修和明白神的旨意。灵修7步，其中包括祈求、敬拜、祷告、读经、默想、对付、回应，将我的灵修系统科学地带领到了圣灵的水深之处，带领我到了神的至圣所内院。我也明白了神在我身上的呼召和命定。在灵修的过程中，神多次感动我放下一切跟随耶稣，爱父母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门徒，爱儿女过于爱我的不配做我的门徒，不背着他的十字架跟从我的也不配做我的门徒，得着生命的将要失上生命，为我失上生命的将要得着生命。而且有圣灵的亲自解释，这是买灵魂的保险，不是我大脑或魂里面的反应，这是来自圣灵的亲自的带领。通过灵修7步，我可以分清楚什么是来自神的感动、带领和工作，什么是我自己理性思考的结果。我可以非常肯定铸剑牧师的方法不会再偏，可以大胆放心的进入灵的部分，可以大胆放心的推广这种灵修的方法在教会弟兄姐妹当中。因为铸剑牧师的灵修7步，第一步关键耶稣的宝血遮盖，这样就没有邪灵可以在我们的灵修的时候来搅扰我们，来进入我们敞开的灵门。第2、第3步带领我们进入圣殿的内院。第4、第5步读经默想神的话语，更加坚定了我们的感动是来自神的，不是来自别的灵的。第6、第7步将神的感动运用到我们的生命和生活当中。我将目前这种灵修方法融入到教会的敬拜当中。铸剑牧师说，这是进入了一个新的领域，进入了国度的连接三元河流。我现在的聚会已经进入了一个大的框架性的发展。明白了灵修与神的旨意，教我们可以运用到帮助弟兄姐妹的当中。几天前下午4:30左右，本来想与先生出去散散步，锻炼锻炼身体。走不远，碰到一主内姐妹，她曾经在我家的小组参加学习，后来去了澳洲女儿那里。我一直以为她还在澳洲女儿那里。她住在我家马路斜对面的不远。7年来，这是头一次我们在路上碰上。她约我到她家去坐坐。先生说，我们想散散步走走路，然后呢我们继续走路。没走2步，天下起了小雨，这在新西兰叫做 patch of rain， 就是一会儿有雨一会儿没雨。我先生说没关系，继续走路。学了铸剑牧师的我，当时圣灵感动提醒我说，我要顺天意，天阻拦我们走路散步，那么就是要叫我们上这个姐妹家去，这样我们就上了这个姐妹的家里。到了他家，他就开始分享他最近遇到的麻烦事，搅扰他几年的时间，我就给了他一些建议，还一起与他做了一个很长的祷告。祷告结束后，他说他有感动，知道应该怎么做了。因为今早他与另外一个主内姐妹一起祷告，主内姐妹也给了同样的建议，所以我说这个是神迹。我与他碰上，看似偶然，其实是必然，是神的带领。这个姐妹也完全认同，我就把铸剑牧师的灵修与明白神的旨意的视频推荐了他。通过学习，我有意识锻炼了我们属灵的敏锐性，注重生活中的观察能力，对事物的洞察力，知道神的风动云住火住开门关门的原则。若是以前，我们一定会忽略这个姐妹的邀请继续走路，或即使给这个姐妹一些建议，也认为是偶然的，是巧遇。通过学习灵修与明白神的旨意，我们知道神存在的客观性，神带领的工作的客观性。我们也学习了仔细观察和仔细思考，可以用于我们的生活、学习、工作，对人、对己都有大的帮助。所以感谢铸剑牧师给我们的课程，
感谢主耶稣亲自的带领，感谢神的工作在教会弟兄姐妹中运行畅通。愿天父上帝的慈爱、耶稣基督的恩惠、圣灵保惠师的感动与众家人同在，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们。能有机会参加注牧师灵修明白神的旨意的课程，实在是神的恩典。这是我20年信主以来从未有过的经历神的同在。回顾过去之前的信仰，好像是在情感和魂的层面，是对神的救赎和爱的回应。作为基督徒，应该感恩，应该好好读圣经，应该祷告，应该去爱。对神的爱好像是一种被动的回应。今年2月，有幸在 YouTube 上听到注牧师灵修明白神的旨意的讲座，他的分享是那么的吸引我。我们基督徒最想要的就是明白神对我们个人的旨意，真的能做到天人合一，却是一直无门。按照注牧师写的灵修7步法开始操练，对灵修有了初步的体会。在这个时候，有幸看到注牧师要开班授课的消息，毫不犹豫地报名参加了学习，得到了注牧师的言传身教，特别是他对我个人的把脉指导，开启了我的灵魂深处与圣灵的连接，使我真正进入到了与主耶稣新的亲密，不再是应该读经，应该祷告，对神的话语真正有了饥渴慕义的心。他的话是那样的吸引我，他吸引了我的眼，每天睁开眼的第一件事就是来到主耶稣面前，亲近他，赞美他，寻求他。他的话语一解开就发出亮光，使我这愚人通达。主耶稣夺得了我的心，一天的开始在灵修中遇见神，心意被更新，他的话语也进入到了我生活的方方面面，让我真实地体验到他是以马内利的神。这首宁静鼓唱出了我的心声，在我心灵深处有一座宁静鼓，我和我亲爱的主在其中安然漫步。生活中的仓促，生命里的难处，只愿向他来倾诉，平安祝福在这谷。我与我主相约之处，徜徉这份宁静安详，就像是在天堂。我与我主相约之处，主领我过死荫幽谷，使我喜乐走人生路。自从2020年在油管上听到注牧师《上帝的指纹》系列信息后，我深深地被上帝的作为和神的真实而震撼。原来我们作为神的儿女，是可以具体而且清楚地在每天的日常生活中去经历和看见上帝的作为的。注牧师称，上帝工作留下的痕迹就是上帝的指纹。注牧师，我特别感动的是，当我听到注牧师每天现在至少可以50次经历上帝的指纹，看见上帝的手在当天的带领和工作的时候，这个事情令我非常的感动。原来上帝可以真实到每天可以经历他50次，你敢相信这是真的吗？虽然我也经常看见上帝在我身上的工作，但是比起这每天具体清楚看见50次，我觉得这远远的不够。所以我现在特别希望借着灵修明白神的旨意的课程来训练自己，提高自己的属灵辨识日，在每天的生活中也能够经历上帝的和圣灵活泼真实的带领。在注牧师的课程里有灵修7步作为基本功，可以帮助大家操练灵修。在明白神旨意的课程里有许多具体的案例和分析讨论和点评。参加课程最大的好处和得益就是每个同学都有机会可以得到注牧师
一对一的点评、教练和个人号脉。我个人就是在这些个人的互动中得到非常大的益处，还有体点播，所有这些都是在油管频视频里没有办法学到的。我个人多次在课堂学习和讨论中得到开启和提升，对于神每天在我身上的带领和工作有了更清楚的看见和观察，也更敏锐的可以明白圣灵在当天的带领。课堂上明白神旨意的三点一线的理论，特别帮助我能够准确有把握的判断神的旨意。如果你也希望每天借着灵修明白神的旨意，在每天的生活中经历上帝的真实和带领，并且具体有效地建立与神的关系，我非常鼓励你来参加祝牧师的灵修明白神的旨意的课程。我自己个人认为这是帮助自己提高服事果效最好的方式和方法。基督徒最基本的一件事情应该就是与神建立关系和认识神。我深信这个课程可以帮助你，愿上帝祝福你。今年年初和往常一样，边做饭边听油管的讲道信息，突然看到灵修和明白神的旨意跳出，随手按进入。当听到中间，感觉自己被当头一棒打醒了，随手放下所有的活，专注的一刻接一刻的听。那时并不十分明白，但对注目一再强调操练的重要性影响深刻。当天决定付诸行动，开始操练。我花了两天时间听完了全部课程，同时下载灵修小册子，逐句研究灵修七步的内容。至今清楚地记得那几天人整个处在兴奋之中。信主快20年了，从来不曾听说过灵修，更不知道基督徒原来可以和神这样亲近和互动。又听了注目的上帝的指纹，逐渐明白神的指纹在相信他的人身上常有体现，只是我们灵性迟钝，没有留意过。近几年忙于工作，疫情期间更是因为工程的拖欠寡，搞得焦头烂额，寝食难安。感谢神的怜悯，在艰难时期让我听到灵修课程，并下决心无论如何一定要坚持操练3到5年。我深信你对神真，神会对你更真。从那天直到今日，我不曾再为欠款的事生气焦心了。虽然事情并没有解决，但它已经不再搅扰我的生活。在过去的7个月灵修中，明显看到我与先生女儿的关系有很大的改善，经历了真平安和发自心底的喜乐。感谢神，我有幸参加了注目的首次灵修网课，对灵修有了更多的了解，每次课程都有意想不到的收获。之前灵修所遇到的疑惑也得到了解答，注目不仅及时耐心地回复我的每封邮件，而且花时间给我一对一的亲自指导号脉，帮助我来分析出现的点线，用个性化教学针对每个人的特点安排辅助，并亲自陪伴我们1年时间灵修指导，培养习惯。老师的身体力行让我看到神的仆人的模样，更加坚固我对灵修操练的信心。谢谢注目的课程，谢谢华人牧者团契的平台，让我认识到更多愿意一起走天路的肢体，组成小组，彼此鼓励操练，过每天有主同行，与主亲密的生活。注目式的灵修课帮助我知道早晨灵修是和神连接的路。去年秋天
我偶尔得到了祝牧师在 YouTube 上的十二课速成课。当时我正在为苦于不知道怎么加深我和主耶稣的关系祷告，看到这套课程，我知道这是神对我祷告的回应。这套课程还有祝牧师教的灵修网课，很详细地教导我怎么灵修，怎么体会圣灵的感动，等候明白神的意思，并对自己的生命有塑造。这让我对灵修有了全新的体会，帮助我开始热爱灵修。第二，因着报名祝牧师的灵修课，圣灵浇灌，神告诉我他一直和我同在。我在反复听了速成课以后，很渴望能向祝牧师请教。当我听说祝牧师开网课，心里非常开心，马上报名。报名之后心里有压力，因为祝牧师的灵修七步里面有遇见神这一步，我担心如果神不开恩，我学不会。结果在报名的第二、第三天早晨，圣灵两次大大浇灌，其中一个信息是神一直和我同在，他从未离开过，这是神对祝牧师的灵修课的肯定，也是对我大大的鼓励。第三，祝牧师的课大大提升我的信心和属灵洞察力，听祝牧师在课上详细讲他和神沟通的例子，让我深深感到我们所信的神是又真又活的，而且是每天可以亲近和对话的。我用祝牧师教的方法开始观察每一天的生活，大大增加我属灵的洞察力，比以前更能看到神的作为。非常感谢神借着祝牧师施恩给我。在上祝牧师的灵修与明白神旨意的一期课程里，无论是在理论还是在实践上都有突破性的得着和帮助，越来越敏锐于圣灵的感动和带领，并且尝试祝牧师提到的剥离，从这个课程里有一些经典的话语的领受和得着，并且在实践当中，在生活当中一点点的操练。例如，我们要借着圣灵的感动来认识自己，不是借着自己的感觉和别人的说法来认识自己，这一点对我特别重要，因为我往往都是通过别人的评价还有自己的情绪来认识自己。但是这么说，应该借着圣灵的感动来认识自己，认识自己在神里面的定位、地位和价值。另外，当圣灵的感动来临以后，需要在平安里等候神的亮光，接受圣灵进一步的带领和启示。此时要持守圣灵的感动，自己的思想要慢一点动，这也是我特别需要注意的地方。今年已经有至少两次圣灵在我里面有清楚的带领和感动，但是我自己的思想跑得特别快，马上用自己的头脑想了一下，比较了利弊，就按照自己的想法去做了，没有安静下来，没有守住圣灵的感动，也没有顺着圣灵去行，结果造成了很大的损失。这是我灵修失败的经历，教训就是一定要守住圣灵的感动，行在圣灵的里面，关键的时刻是可以救命的。灵修也有成功的得着，一段时间我与十岁的儿子关系紧张，个人觉得很痛苦，说什么都是 no， 对我来讲简直觉得暗无天日。在灵修时，神突然使我看见，在我的里面有一个很大的误区，就是律法主义。在里面有一个认知，觉得孩子出生在基督徒的家庭里，就应该爱主，就应该顺服。我没有尊重他是一个独立的个体，神造他是不一样的，我却把孩子放在一个模子里，只要与我的预期不一样，就立即打压。其实心里把孩子的行为偶像化，
神借着灵修将我内心的光景一一显明，我在神面前认罪悔改，属于神的当归给神。这次灵修帮助我跟孩子的关系有一个很大的改变。还有一点，注目一直鼓励说，不怕慢就怕站，每天都要有灵修的生活，要持续持之以恒，这样一定会越来越多的经历圣灵在里面的引导。我也在神面前有一个祷告，求主保守我一直来行在他的心意当中，每天都可以与神来相遇。大家好，我是静，很高兴有机会上铸建牧师的网课灵修和明白神的旨意。今年三月份看到王天生牧师在微信群里发的华牧网课通知，感觉都很好，真是属灵的盛宴。因工作和时间的关系，只想上注目的明白神的旨意课程。一开始很希望内在生活小家里刚信主的弟兄及一个不用上班的姊妹参加这个课程，没想到主开恩让我扫了盲。虽然93年在中国信主，但从来没有人像注牧师这样从基本功开始，系统化掰开揉碎言传身教的示范，帮我们每天学习及操练灵修和明白神的旨意。在上课的过程中，更加体会到灵修和明白神的旨意的重要性、实用性，是每个基督徒的启蒙课，也使我们终身受益、帮助灵命成长的必要课程。油管上的12课及灵修操练手册，有助于我反复听、研读、参考，还有小组灵修的提纲，让我知道具体动作步骤。灵修不再是只可意会不可言传，或是摸着石头过河，或是深不可及高不可攀。那个新信主的弟兄也已经看完网上的12课，并及时每天操练灵修。注牧师给我们做了很好的行道的榜样，也帮助我们不见一人只见耶稣。课程提供的灵修周表也很实用，容易填写，帮助我们建立负责性。注牧师舍己的服侍也为我做了很好的榜样，很珍惜注牧师为我单独号麦的机会，让我茅塞顿开，立定心志，靠着主走出旷野。另外，注牧师与华牧多年建立的国度连接的社区也很宝贵，世界各地的同学们也都实行国度连接的操练，彼此造就，彼此连接，住在主里。很喜欢听注牧师讲自己的见证、辅导实例，羡慕像许弟兄、黄老弟兄、吴天凡弟兄的生命，希望自己在前辈圣徒的激励下，也可以活出连于耶稣三元河流的生命。灵修操练像是复兴了我的属灵生命，不再是心灰意冷、苟且度日，而是看到并走上通天的窄路、雅各的天梯。我从来不知道圣灵的感动可以这样具体化，像科学数据的记录又是这么真实。我和神的关系更新，重建亲密的关系。神让我在国度连接中告诉我，我不是孤身一人的挣扎者，而是可以成为神老练训练有素的基督精兵，也帮助我激励别的弟兄姊妹灵修操练，便于传承。工作、生活、学习关系上，神让我有清楚的看见，帮助我在神的时间、神的地点与神差来的人有交通。神也确认对我说的话和呼召，让我不光知道自己的使命，每天也活出自己的使命。注牧师的号脉也给我很好的提醒，就是与谁同工很重要，二人不能同心，岂能同行。在工作、学习、生活关系上更有神的恩惠看见，更加有果效目的。我在生活上服侍患阿兹海默的父亲也更耐心，在工作上对复杂精神科的病人们更有同理心，带内在生活小组更有恩典、有真理、有见证。目前刚刚开始了个人的油管频道，用在教育大众有关精神健康及个人整全的健康。在准备精神科住院医的申请，也需要自己尽职尽责，求神开恩，
用医学和商业来服侍人及扩张神的国度。愿大家从注牧师的灵修明白神的旨意的课程上更加明白神的心意，能够行出主的道。感谢主。弟兄姐妹平安，我是约瑟亚弟兄，感谢神让我参加了注牧师教导的这个灵修和明白神旨意的课。在这个课程的学习中，我感受很深的是课程中的理论和实践的结合，让我更深的明白神的旨意和主的关系更加亲近了。特别是灵修七步中的对付和回应，让我更深的走上了十字架的路，能和神的关系更加亲近。也感谢神的带领，盼望弟兄姊妹在学习的过程中更加的得福。谢谢。初识注牧师是在2021年11月份，有幸听到他在 YouTube 上面的12节灵修和明白神旨意的公开课，感觉他讲授的内容非常吸引我。这是有关我们如何能够听到神的话语，从心里捕捉到圣灵的感动，同时如何从我们自己身边的人和事上看到上帝的指纹。注牧师不辞辛劳，他信主40多年以来，一直用自己的所学来帮助我们这样有需要的人。当我自己和家庭遇到重大极难的事情，我冒昧地求助于他，没想到素未谋面的他竟然在百忙之中多次和我们约谈，用自己的人生经历和对神的认识来切实地帮助我们逐渐走出了困境。后来我报名参加了注牧在华人牧者团契开设的灵修和明白神旨意的课程，对如何亲近神、看见神有了更深的体会。在注牧的指导之下，我也逐渐对神有了更深的认识、更大的信心，更愿意来到神的面前寻求神。我记得注牧师的话，神会为爱神的人改变历史，信靠神的人必不知羞愧，凡我们祷告祈求的，信是得着，就必得着。从我自身的经历看，以前总以为生命中有许多偶然和巧合，比如我们在平安夜到达一个新的国度，又居住在教会旁边，种种机缘之下受了洗，又遇到了注牧师。现在回头看，似乎很多时候都是神的手在帮助我们。从我亲身经历来看，不管是签证还是工作、健康，只要我们凭着信心求神帮助，最后结果都会让你自己感到震撼。比如我曾求神今年7月份之前帮我们解决居民签证的问题，结果6月27日移民局发信通知我，我的签证申请通过了。注牧师的教导让我们学会，不管面对任何困境，心中都会拥有无畏的平安与喜乐，因为我们知道天父、主耶稣、圣灵常常与我们同在。有了神的帮助和扶持，我们便刚强壮胆，再也没有惧怕。希望更多的弟兄姊妹能来参加注牧师的课程，这必将让我们经历神的同在，从此与神同行，共走天路。很高兴在这里分享我学习灵修与明白神旨意的心得。我曾经也操练过内在生活，最早是跟随我的一位老师学习听神的声音，后来来到我们教会学习江秀琴的内在生活等候神，这些都使我很受益。丰富的神要不断扩充我们。自从教会把华牧会的课程推荐给我们，我第一时间就对灵修与明白神的旨意这门课非常感兴趣，所以我毫不犹豫地报了名学习注牧师的这门课。来了这里学习以后，我才发现是神为我又打开了一扇通向明白神旨意的大门。
比如三点一线、九点三线、灵修七步、圣灵的风动、上帝的指纹、内证、外证、同证、圣灵的感动、看见看不见的、想到想不到的、说出说不出的、一通一亮一热等等，这些注目师自己在灵修和明白神旨意的过程中总结出来的可以量化的灵修感动和明白神的旨意。它让非常抽象的我们平时只能感受的只可意会的东西变得清晰有章可循。我平时对神的旨意多半是不确定的，当然最终神还是会让我们明白，但有很多感性的认识，而注目师把这个只可意会不可言传的东西把它理论化具体化，变得有章法可量化了。所以注目师对神的旨意是很笃定的。注目师非常希望我们能跟他有交流沟通，把我们的灵修、把我们的难处、疑问、心得通过邮件的方式跟他有交流。在我们互动的过程中，注目师对我们的邮件有些点评和指导，让我们在他的点评中来领受他的那份恩膏，让他的那一份像涓涓细流一样流进我们灵的深处。例如我发出的邮件是把我最近正纠结的事跟牧师分享，注牧师就会以提问的方式在某些点上提出问题，引发我的思考，引导我以他的思维方式来思考我的问题，把他所领受慢慢地注入到我的里面，让我也慢慢地在改变，以他严谨的思维来思想。特别感恩有这样一位严谨、经验丰富又有圣灵果子的师长来教导帮助我们，使我们可以传承领受他的那一份，祝福到我们自己，也祝福到身边的人。感谢主。